这次我们是电车环台，必须安排好时间，不然会错过一些班车。这次是由东到西，我们从板桥车站出发，去环台了。嗨，从板桥出发，我们下一站是3个小时半后的花莲。叫他们去找你，坐区间车。我拿素颜。屁股会很痛吗？这里呀。因为连假的关系，人山人海的区间车。花莲车站，日比车站。下一个。哼哼，空无一人的车厢，就只有我们。耶比！从这里到台东，没人。空无一人的区间车就是我的主场啦！台东车站。海线列车可以看到日出哟。潮州。到哪里啦？车车。哎，没录了，还有看到我了，我说谁没看到？没看到我，没有人，只有人注意。我刚有看到这衣服，但一起去潮州吃美食喽！高雄车站。好可爱的。那你看鱼蟹就超级美，没有？是这样吗？去哈马星搭船喽！喵。所以它这是有喵喵，是喵喵星吗？这是哈马星。奇怪哈马星。到旗津就是要吃烤鱿鱼和旗鱼黑轮啦！撒娇舞 ，Action！ 台南车站，我最期待的牛肉汤，我来喽！龙田车站。龙田恰恰文化园区，而且你看妈妈有魔法。超级好玩的，有那种荧幕互动，会让你觉得有魔法的感觉。
农田恰恰的弹跳小山丘。室内游乐场。你累了吗？那你给我看一下你有没有累的样子。我来到嘉义绿豆嘉义人。嘉义车站。海轩，你在哪里？都在嘉义嘉义的什么夜市？文化夜市。文化夜市。你吃了什么？现在？我现在吃的是地瓜球。我现在没有吃。超多人的。独特的在洗衣机里拍贴贴。彰化车站。彰化3型车库。这样会变成怎样？日落时分真是美丽呀！我的《哈利波特》快看完了哟。西部最靠海的车站之一——新浦车站。散步去看海喽！哇！嗨，沙屯！再次和心中同乡的朋友见面喽！奉天宫。这边可以啊。你应该没看过吧？很特别呢。你有看过歌仔戏吗？你有看过歌仔戏吗？没有，我有看过。歌仔戏吗？没有，我只有看过。在日落时分去踏浪喽 ，Go！即将要回到台北了，非常舍不得呀。我希望下次可以再来玩一次。两位小姐这么晚还不回家？对啊，这是我们的电车环岛最后一个站白沙屯，我们要回台北啦。我不想面对事实，我不想回去写小日记。因为你好玩吗？这4天会累吗？还是快？他说很快。之后要1个礼拜7天呢。拜。下次要坐车下次要开了吧车。对，记得拜拜。